好，属耐房主，这个我们的海商法大概在129还是130条哈、哦，这个条文很重要，我们后面会讲它。那我们的海商，我们的保险法也有，我们的保险法也有哈、哦。那我们其实这个条文我们就不要看哈、哦，就是你看一下哈、哦，我们念一下好了。这个条文其实它蛮重要的哈。为什么？因为我有跟你们谈过哈、哦，我们的海商法的海上保险章，如果你们真的说它重要，二十几个条文，每一个条文很多很重要吗？没有，我有跟你们讲过，我说这几个条文你们大概要知道了，就只要三个层面就好了。第一个要涵盖路上风险，好、哦，就是那个第一个条文。再来就是保险的尾付的部分，那尾付的一些条件、通知、效力，你要搞清楚啊、哦。那大概140几条之后，那几个五六个条文、七八个条文，你们稍微搞一下清楚。第三个就大概是130条的损害防主条款，好、哦，这是我们海商法的部分。那你们这几个条文稍微知道一下，其实其他就 OK 了，好不好哈、哦？那我们现在那个我们的损害防主条款130条，它的 source 它的来源就是这里，好、哦，就是这里。就是 MIA 第78条，我们看一下哦。如果保单上有约定损害防主条款，好，刚才讲了，它很特别哦。保单上有约定损害防主条款哦，并不是代表所有的保单上面都有的哦。此约定应当视为保险契约的附加约定，它是一个supplementary， 就是那个 supplementary 叫什么 ？supplementary supplementary 就是附属的、附加的一个约定。它是额外我愿意给你的，知道我意思吗？那被保险人依该条款所适当发生的费用，可以从保险人处获偿。哎，来，我跟大家讲了哈，为什么我会这么讲？我在辅仁法学上面有一篇文章，蛮大篇的，好不好？你们不一定要看，因为那篇文章就是在讲这个东西，就是在讲这个东西啊、哦。那这篇文章非常复杂哈。哦，他就是在讲损害房主，好，就是在讲这篇东西哈。这篇东西，他，我说，在我们国内里面上保险法，保险法是第几条？应该33条啊，三十三条保险法。你们我不知道你们老师，你们的可能你们的老师连上都不会上，可能连上都不会上。但是这个条文它很重要，这个条文异常重要。为什么我讲异常重要？因为不能跟钱开玩笑，知道我意思吗？你知道是什么意思？这个叫保险契约的附加约定哦。被保险人依该条款所适当发生的费用，得自保险人处获偿哦。什么意思？你知道吗？我举个例子，你这部车子的哈，假设它有损害防主条款，你这部车子价值50万，对不对？价值50万，偷偷漏失了，我就赔你50万嘛。对，保险财产保险以保险金额为限嘛，它保险就是赔你50万嘛。如果你这个保单上面有损害防主条款，如果你今天发生了一些费用，符合这些损害条款的要件，你知道意思哈？假设例如啦，你今天花了20万台币去保全这部车子，知道我意思吗？20万额外花的20万，我跟你讲，我要赔你多少？我要赔你七十。而且更重要的是，我们的保险法它没有讲顶哦。如果你今天花了100万去保全这部车子，我要赔你多少？150万。你帮我理解哈、哦？你说你当然认为说保险金额 only one 只有赔一个50万而已 ？No， 因为损害房主是额外再给的。那个为什么要额外再给？它的法源基础就在这里，就是这句话哈。哦，这个约定当视为保险契约的一个附加的约定。我另外这个保单外面，我另外有一个特别的约定。来，你只要发生这件事情，你只要发生这些费用，我额外再给你。注意哦，额外再给你。这个是不受限在原来的这50万保险金额之内的，知道我意思吗？这个叫Sovereign label 啊，这个英文很特别，叫 Sovereign label 哈。那个我们不去讲它，好不好哈？你看哦，这边哈，那即使保险人已赔付全损或保险标的，这个后面不要理它哈。保险人仍应负责全损哦。我即使赔你这部都是全部还是坏掉了，但是你还是发生了，我还是给你，知道我意思吗？我还是给你，你看多可怕！
我跟你讲哦，其他的哦，你说谈到什么保险什么契约啊，我们讲这个概念就好了，不是只有五十万，而是可能要赔额外的赔二十万、五十万，再加上一百五十万都有可能，你知道我意思吗？你不要，这个东西是保险人要负担的，哎，不要跟钱过不去。所以你说它重不重要？它当然重要，它真的很重要，但是国内却很少人去讨论它，你知道为什么？好，来，好，那这些后面我们就不看了，好不好？那最重要的是第四项，第四项是被保险人及其代理人在任何情况之下都有责任去采取合理的措施以避免或减轻损害，他有义务哦。好，都是来你东西，你事故发生的哈，不好意思啊，今天比较倒霉，你的事故发生了，保险事故发生的时候你要负责哦，你有义务哦，啊，要去避免哦，要去减轻哦，你有这件事，你有这个义务哦，你有这个 duty 哦，知道我意思吗？这个 duty 如果你违反了这个 duty 的话，所额外造成的损失我可以不用赔哦，但是你履行了这个 duty 这个义务，你所产生的所有的费用我会给你，知道我意思没有？这个条款很特别哦。那你要讲损害防阻，我们要讲四个小时，所以我们不要讲了，好吗？你知道就好了。这里面包括了两件事情，第一个，当事故开始，当危险开始发生，当危险开始运作，你就有一个 duty， 你就被保险人就有一个 duty。被保险人是谁？损害防阻哦，我跟大家讲，它很重要哦。我不是讲钱的问题，它在法律的思维上面，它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请问你啊，被保险人的地位是谁？如果从债务人、债权人的角度，请问被保险人是债务人还是债权人？债权人啊，是债权人哦，对，债权人哦，债权人有义务去避免或减轻损害。哎，你们一定马上脑袋里面想出来，你有学过这个义务吗？啊，会长，啊，法律学了三年了，有没有学过这个义务？债权人有没有避免或减轻损害的义务？你们脑袋里面如果赶快绕，从一年级、二年级开始绕，所有的条文开始绕，你脑袋里面会冒出来的一定是鱼有过失，对不对？你马上先绕，一定是鱼有过失啊！哎，这鱼有过失啊！哎，鱼有过失在哪里？鱼有过失只是损害赔偿的减免呢，它只是损害赔偿的减免呢，知道我意思吗？他只在讲，当那个损害，我在计算损害赔偿的时候，如果加害那个被害人鱼有过失的话，我可以减免而已。你那个条文，你可以说他有义务吗？没有，所以这个地方很重要哦。其实你从损害防阻的这个条文的它的一个法律基础而言，它是一个商法里面所呈现出来非常重要的一个特例，要知道这个概念，很重要一个概念哈。所以，我们不是只有在学这个东西哈。如果说你们要去做一些后续的探讨或研究的时候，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内涵，好不好哈？好，再来，赔偿后的权利很简单。我们这边中间都可以不用看，只要知道保险代位权，知道吗？保险代位，再好，保险代位，保险代位啊、哦、，OK， 保险代位我们大概要讲六个小时，老师一个条文你给我讲六个小时，保险代位我们不要讲了、啊，保险代位哈、哦，保险代位你们都学过吗？五十三条对不对？保险法五十三条啊、哦，对吗哈、哦？对对对，是吗？哎，我讲，你以为老师条文都会背起来吗？你还一直点头，是吗？法律人要确定一下，是吗？是，好，没关系。保险五十三条，很简单哦，很简单哈、哦，很简单。啊，不好意思，就保
保险事故发生的时候呢，然后呢，如果保险事故的发生，如果那个被保险人对第三人有损害赔偿请求权的时候，对不对？那保险人赔付被保险人之后，就可以代位取得被保险人对第三人的损害赔偿请求权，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五十三条第一条第一项哪里规定嘛？啊，第二项的话就是如果这个谁啊，那个第三人如果是被保险人的那些什么受雇人啊家属的时候，就不能有请求权嘛，对不对？哦，然后什么以赔偿金额那个不能超过赔偿金额嘛，哈、哦，就是代位的话不能超过以赔偿，不能超过赔偿金额嘛，就这样子。所以就三个要件，两个限制嘛，就这样子。哦，好简单哦，我跟你讲啊，代位权的渊源就来自于这个地方，真的哈、哦，你要去看看。所以我在讲 MIA 的时候就跟你们谈过了哈、哦，你们在看保险法的很多的内容，我会建议你回来 MIA 看一下。你会有不同的体认、哦、那那个整个的那个像我们五十三条那个代位权的概念，你回到这个地方你来看这个保险代位权的时候，你的体认会不一样，你的体认会不一样、哦、我们这边不是要去仔细去讲它好不好，没有要讲它，因为我刚跟你讲过了，我要老师在研究所讲保险代位，我可以跟你讲六个小时我讲它问题简单的一个条文，但是它的问题却是无比复杂，你没办法想象它的复杂度，无比复杂，因为它有太多问题要解决了哈，有太多问题要解决了。好，来，我们就跳过去哈，我们就跳过去。好，来，我们就往下看。然后这边有一个叫互助保险，互助保险就是我们现在所，我们台湾我们就称为所谓的保险互助合作社，知道我意思吗？好，就是有互助合作社，台湾有哪一家？讲过哪一家？我们保险人，我们台湾只有两种人，这是保险法的规定，只有两种，一个叫股份有限公司，一个叫什么？一个叫保险互助合作社。股份有限公司我们都讲过了啊，台湾有几家，我们之前有大概给大家讲过，保险互助合作社只有一家，那一家叫什么？那一家叫渔船保险互助合作社，只有一个，只有一个哈。那互助保险哈，我们今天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就加速一点，我们要来讲 P&I 哇，哎。做好了哈，来，负责不要理了哈，负责最重要的是账保单，账保单你知道吗？账保条，哎呀，账保条，你说老师这什么东西呀、啊？叫 SLIP 啦哈，那个英文叫 SLIP， 我们在讲英国，我们在讲 MIA 的时候，应该是上上礼拜，大家如果有仔细看，我们不是有播一些影片吗？有没有？有播一些影片吗？啊，其中有一张影片，他就是有一个人就拿了一张单子，然后就交给你，哎，来签一下吧，对不对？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那下面就签上他的名字，然后加上看他写几个 percent 或是多少钱，有没有？那一张就叫 slip， 就是担保条，就是那一张，就是那一张，那个东西它的效力就在这，就是那一张，好吗？那是担保条，因为他先担保了之后。他最后才会送到像 Lloyd 的话，他最后才会送到他的那个保单部门去制作完整的保险单出来，知道我意思没有？但是你只要你在上面签字了，然后百分之百已经百分之百的扣打，就是百分之百的配额已经大家签满了，那就承保人就确定了，好、哦，那你就可以承保了，知道我意思没有？保单只是之后才交给另外一个部门怎么样制作出来而已。这个就叫账保条，好，这个是 Lowy 的实物上面，你们真的，我们当时在看那个影片，那个不是没有意义的，知道为什么呀？因为很多东西，然后呢，我们之前还不是跟大家讲过，我们说像英国啦，我们说那个保险英文怎么讲？我跟你们讲过啦，保险英文怎么讲？保险英文叫英雄论事，对不对？对不对？对啊，英雄论事啊，跟 insurance 啊，对不对？英雄论事啊，啊那个，你怎么今天都在上保险？啊那个保险人呢？保险人叫 insurer 嘛 ，insurer， 保险人正式的保险人的英文叫 insurer， 啊那个被保险人呢？你顶个工老师应该叫 insured 的。对吧？哈 ，insured 被嘛，被嘛，哈，要被动，要加 ed， 哎，不对，因为 insured 跟 insured 哈会有一点搞混，所以大家习惯上被保险人叫 assured， 知道不 ？assured， 啊，这个是惯例了哈，我们要学一点英文哈 ，OK， 好，但是呢 ，insured 我们讲保险人哦，
保险人，保险人的英文字哈，在英国其实现在已经好一点了哈。在早期的英国，英国叫保险人，他不叫，他们的英文不叫 insurer， 他们叫什么？他们叫 underwriter。我没有跟你们讲过，叫 under 上面会 underwriter 就是写字的意思，加 e 啊 ，WRITE 加 r 就变名词了。写字的那个人，知道意思吗？在下面写字的那个人，这什么意思？啊，在下面写字的人就在写小抄，是吧？不是啊 ，underwriter 就是他的意思，其实就是在账保条上下面签字的那个人。under 就是在账保条的下面，知道吗 ？writer 写上他的名字跟他的承保的那个金额跟比例的人，知道意思没有？他叫 underwriter， 知道意思吗 ？OK， 很好玩哦。underwriter， 你讲对了，老师 ，underwriter 个什么会 ？underwriter 其实就是 insurer。那英国哈、哦、，underwriter 现在已经慢慢比较少在用了，现在保单的条文已经慢慢逐渐改成 insurer 了，知道？因为那是比较全世界共用的哈、哦。但是我们习惯知道说 underwriter， 我们就知道，好 underwriter。所以你知道吗？好啦，那你知道保险会有核保的动作，承保核保的动作。那个动作的过程叫什么？你知道吗？叫 underwriting， 对哈。所以你说，你今天如果有机会到保险公司去，如果你今天的部门呢、啊，那个部门叫核保部门，那个叫 underwriting department， 在吗 ？underwriting department， 好，这个你们要稍微知道一下。好，这个跟其实那个你说。Underwriting 是什么东西？那它是全部来自于这个地方，好，来自于这个地方。好了，我们 MIA 稍微把它讲过了哈。那 MIA 有两个附录，第一个附录就是 Lowest Policy， 我们讲过了。Lowest Policy， 好，那个劳逸之保单，它虽然在1980年、81年、82年已经被废掉，但对不起 ，Lowest Policy 它在英国的 MIA 上面也有它的法律地位的，它现在还有它的法律地位，因为它是什么？它是它的附录，哈。他后来这个 MIA 后面还有一些保单解释的规则，好，我们就不看 ，OK。好，我们要看快一点的哈 ，MIA 它很重要，它结构很重要哈。那我还是一句话哈，真的，你们未来如果真的有机会啦，反正现在网络很方便嘛，尤其上老师的网站，对不对？这个要什么东西就有什么东西哈，没有啦，没有什么要什么东西就有什么东西，我们所上课的那些内容，你该有的都有嘛。那你今天如果说，哎，看保险法看到哪一天，哎呀，真的是解不开呀、啊，对不对哈、哦？啊，那上老师的网站去把 MIA 打开，知道意思吗？那它有结构，那你就看到它哪一个条文，来去思考它，去练它一下。那中文看完了，觉得说老师你换的有够差，马进你看英文，知道意思吗？好了，去理解它。我跟你讲，那个你的思考会不一样啊、哦，因为真的，特别是我们保险法上面的总则章、保险契约章。我们的总则章、我们的保险契约章，基本啊，它的结构都是基于财产保险来的。你要思考哈，你说老师总则章跟保险契约章，它是保险法的通则的概念啊，应该是财产保险跟人身保险都有啊。但对不起，其实这两个章它的主要的结构还是以财产保险为一个规范的主要的概念。哦，那你保险章、财产契约章、保险契约章跟财产保险章这三个章里面相关的规定，如果你有哪些东西你觉得不是很清楚，你就到 MIA 来看一下，因为它是整个里面最复杂而且规定最完整的东西，去做思考好不好啊？哦